垃圾袋会当记物件，嘛会当有教育性。来看有2个对台文有兴趣的少年人，设计一本全台文的垃圾袋，希望大家逐工掀垃圾袋的时阵，拢会使看台文、讲台语。是为着希望大家逐工拢会用最少接触到咱的台语文安尼啊。看起来照本家风格内容嘛，拢用台文字做一本台文垃圾的单小剧甲单媒体，因为做过出版，嘛想要好搁较侪人认捌台文，就想着会当用垃圾挖进大家生活。伊可能是咱全台湾第一本以台文为主题的垃圾，有包括就是俗谚言，嘛有歌曲，嘛有道具，就是互大家会用欣赏台语的丰富多元甲形式安尼。当人开当歌的时间，参考教育部台语词典甲台文老师的指导，甲拜一到礼拜，阁有特别的日子，分做8大主题。像拜一就用加油画做破头，拜二小解淡散搭配图片，互看的人通知影台语的正确念法，嘛互看垃圾正做一种趣味。好茶粉就是讲海苔粉的意思，迄当阵我咧画图的时阵，就注意到这点，这点就是我有特别画出来。就是伊是粉的形状，伊毋是一片一片的。除了写出物件，嘛会解说意思。因表示，虽然垃圾呈现是逐工过的日子，但是希望透过淡薄改变，互看的人对每一工拢有期待，嘛互掀垃圾的时，通感觉有学到物件。记者点李小凯台北采访报道。